中学却发生了令人发指的一幕。这个学校的一名历史课的教师不仅在课堂上用钢筋来殴打学生，最后呢还亲手把被打的这个学生从四楼扔下去。我们来看下面。一到永州市第十二中学的门口，记者就遇到了正要离开的时间调查小组的成员。现在这个事实没有问题是吧？事实没有问题吧？就是现在马上给我开会。老师把学生打死这个事儿没有问题是吧？记者随后在永州市十二中门口的空地上看到了临时搭建的灵棚，灵棚的旁边放着遇害学生在事发时穿的衣服，上面布满了斑斑血迹，放在一起的还有学生遇害时被打掉的牙齿以及尸体解剖。望着这些令人难以接受的遗物，死者家属痛苦不已。据了解，遇害的女生名叫张耀颖，今年只有11岁。伤害张耀颖致死的是班上教历史的男老师，名叫李恒毅，今年28岁。9月20日，事情发生时，张耀颖正在上当天下午的第一节历史课。事情发生后，永州市十二中已经暂时全面停课，在死者家属的带领下。他现在已经打算要跪在里面了，爷爷怎么回事？我真不好啊，等到他为止死哦。今天早上已经打算来要跪在里面了，再也没有人为止了。我的小孩子被他的上空来去教育的，没想到上空他们老是把他打死掉了，你说我怎么办啊？死者家属在悲伤和愤怒的同时，始终弄不明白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由于情节恶劣，手段残忍。